这首麦呢叫做别笑了，眼泪都掉了，来自于网上一个写手写的东西，我在酷狗里和百度里搜到的，我感觉非常不错，然后呢分享给大家，如果说喜欢的朋友帮我点赞转发留言，不是我的原创作品啊，然后点点关注，可以说以后看看直播，如果说你也喜欢喊麦的话，或者喜欢类似于听这些感情之类的东西的话，都可以说点一点看一看啊，然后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如果我一贫如洗，你是否愿意做我最后一件行李？我爱吃苹果，苹果汁不行，苹果软糖也不行，就像我爱你，长得像你不行，脾气像你也不行，总之不是你就不行。一喝酒脸就红，却始终没有人把我的酒换成饮料，总是感冒，都说让我吃药，却没有人把药送到我的面前。不怎么吃饭，所有人告诉我吃饭，却没有人陪着我一起去吃。如果一个人说喜欢你，就请他对你百般照顾时再相信，如果他答应娶你，就等他买好戒指跪在你面前时再感动。感情不是说说而已，我们都已经过了耳听爱情的年龄了。我一直强行把一些东西送给你，我的时间，我的爱，我的胡搅蛮缠，我的狰狞和可爱，但是我从来都没有问过你想不想要，我只知道这些都是我从来没有给过别人，只想给你的。抽烟的姿势越来越熟练，爱人也越来越随便，从原来的三杯倒到现在的喝不醉，这是堕落，不是成长。可是没有人掐掉你手中的烟，没人给你一个家，没人替你挡掉手中的酒。你总告诉别人你喝得烂醉如泥，却没有人急得火冒三丈，只是叫你少喝，说一些毫无意义的话语。你总在深夜里向别人倾诉你的痛处，却没有人陪你熬到天亮，只是告诉你别难过了。说白了，其实说穿了，除了孤独和酒，你什么都没有，你寂寞的像条狗。不知道每天你的笑容是为了迎合大家，还是真的开心。不知道心酸的事情你是否只给对的人听，不知道喝了那么多的酒你是否真的没醉，不知道一个人回家是不是真的怕夜太黑，不知道这些年你是不是真的好累，喉咙发炎了还是忍痛的抽掉了半包的烟，不能喝酒的你还是逞强的一饮而尽，他不爱你你还在做笑陪伴，伤害自己的时候你有没有想过你这么做真的值得吗？你的电话号码还在我的印象里，你的名字还在我的脑海里，我曾试着用一万种方法忘了你，可发现自己总有10001次的想起你。别笑了，眼泪都掉了。你留下的爱伴我一生，总有人会离开，总有人会一直在，他们或许为了教会我们一个道理，或许为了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，感激曾经抛弃过你的人，他让你变得越来越强大，强到大令自己惧怕。这个作品的名字叫做别笑了，眼泪快掉了，送给歪歪调频的每个粉丝，希望你们用心去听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，点赞转发留言，谢谢。